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美国拉斯维加斯赌城天天报 CDN， 大家好，我是主播 Abby。以下2026年4月21日视频新闻报道。在节目开始之前 ，Abby 邀请您关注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不要错过更多优质内容。您的鼓励是我们更新最大的动力。今天的新闻节目内容主要有北拉斯维加斯等4座内华达城市入选全美最佳创业地。拉斯维加斯举办零债务职业博览会，无需学贷即可获得高薪培训，卓越体验或肯定。拉斯维加斯中时航空体育场荣膺年度最佳体育场。拉斯维加斯气温大喜三温暖，周一创高温季，路后将迎来强风降温。少林罗汉院深耕拉斯维加斯30，在华不传承，传统醒狮议政。众议员罗伊提出 Mandani 法案，拟授权驱逐及拒签信仰特定意识形态者。以下是详细报道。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全球华人一致推荐植牙和牙齿矫正，黄伟伦院长、陈维慈院长为你免费矫正咨询，电话7025479977。北拉斯维加斯等4座内华达城市入选全美最佳创业地。记者陈峰报道，根据 Wallet Hub 的最新研究显示，内华达州有4座城市跻身全美最适合创业的前30名之列，显示该州在疫情后的经济复苏与创业环境获得高度肯定。尽管过去几年受通膨与大环境不稳定影响，创业界面临不小挑战，但 Wallet Hub 透过对全美100个城市的分析，包含5年企业存活率、劳动力成本及办公室租金等19项指标，评选出创业环境最优渥的地区。研究结果显示，虽然前5名由佛罗里达州城市包揽，但内华达州的表现依旧亮眼。北拉斯维加斯排名全美第15，亨德森 Henderson 第17，雷诺市 Reno 第22，拉斯维加斯则位居第27。Wallet Hub 分析师指出，每5家初创企业中就有1家无法撑过第1年，因此选择一个拥有充足资金、劳动力、旅客、户基础的环境至关重要。内华达州这些城市入榜，反映了当地在办公空间、负担能力、与新兴市、场潜力方面的优势。这份报告不仅为在地创业家注入强心针，也吸引了更多投资者的关注，认为内华达州已成为继金矿热潮与工业革命后新一代经济成长的重要驱动地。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奥巴马保险，您的资深保险经纪，欢迎预约免费咨询。奔驰 GLC 300，长轴距，大空间，全家舒享，商务家用安心无忧。销售电话：萨尼利7026821808。拉斯维加斯举办零债务职业博览会，无需学贷即可获得高薪培训。记者陈峰报道，拉斯维加斯将于4月28日周二迎来一场别开生面的零债务职业博览会 No Debt Career Fair。此次活动由内华达州劳工专员办公室与州学徒委员会共同主办，旨在为求职者提供无需背负沉重学生贷款，即可获得高品质职业培训与生活薪资的机会。活动将于当日上午9点至下午3点，在拉斯维加斯烹饪学院 Culinary Academy of Las Vegas 举行。与会者不仅能直接与学徒计划的赞助商及雇主面对面沟通，还能深入了解各行各业提供的带薪培训机会。过去学徒制多与建筑行业挂钩，但现在内华达州已将此模式扩展至医疗保健、教育、餐饮款待及资讯技术等新兴领域。内华达州劳工局局长托尼·吉登斯 Tony Giddens 指出，学徒计划是通往高品质职业的务实途径，参与者能一边工作赚钱，一边学习技能，从而避开传统高等教育常带来的负债压力，卓越体验或肯定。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原美牙科家庭和美容牙科专精牙冠、牙桥、假牙、植牙，电话702-721-9698，让原美牙科帮你找回自信的笑容。拉斯维加斯中时航空体育场荣膺年度最佳体育场。记者陈峰报道，
在上周举行的第37届 Polestar 年度奖项颁奖典礼上，拉斯维加斯的中时航空体育场 Allegiant Stadium 正式获封为全美年度最佳体育场。该奖项旨在表彰体育、场载节目编排、世界级游客体验以及对现场演出产业的卓越贡献。在这次竞争激烈的评选中，中时航空体育场击败了包括芬威球场、SoFi 体育场及大都会人寿体育场在内的多个指标性场馆。该奖项完全由现场娱乐业内的专业人士投票产生，具备高度权威性。拉斯维加斯突击者对 Raiders 总裁桑德拉·摩根 Sandra Douglas Morgan 表示，这座体育场在设计之初即致力于从技术创新到场内服务的每一个环节都提供世界级的体验。能获此殊荣是团队与合作伙伴共同努力的成果。根据数据显示，该体育场对拉斯维加斯经济产生了巨大影响。2025年的影响报告预计，高达 62% 的访客是专程为体育场内的赛事或演出而来，带动约11亿美元的经济效益。在过去1年中，这里曾接待包括 Beyoncé、The Weeknd 及 AC/DC 等大牌巨星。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美口花律师，您专业的律师朋友。美口花律师，您专业的律师朋友。拉斯维加斯气温大喜三温暖，周一创高温纪录，后将迎来强风降温。记者陈峰报道，拉斯维加斯的居民本周将体验一场剧烈的气温变化。本周一4月20日，气温飙升至华氏90度，成为本周最炎热的一天。然而，随着一股高空低压系统从加州移入，气象局预告，接下来几天将出现明显的强风与降温天气。气象专家指出，受加州降雨系统影响，周二起拉斯维加斯地区将迎来强劲的西南风，阵风时速预计最高可达50英里，死亡谷 Death Valley 地区风力可能更为强烈。目前该地区已发布强风警报，居民需注意户外物品的固定。虽然这股低压系统为加州带来雨水，但由于内华、达山脉 Sierras 的兰杰拉斯、维加斯本州降雨几率依然渺茫。随着强风过境，气温将显著回落。周二预计降至85度，周三更会进一步跌至75度左右的舒爽气候。本周后半段气温将维持在80度上下，呈现典型的春季波动。气象局提醒民众，春季4月至6月是南内华达州风力最强的季节，且前兆天气将持续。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移民、商务、家庭、争讼，我们以实力为您护航。林梦如律师事务所，您最值得信赖的法律伙伴。H Mart 精选好物，让你一天好心情。H Mart 精选好物，让你一天好心情。少林罗汉院深耕拉斯维加斯30，在赛华部传承传统，醒狮义振。记者陈峰报道，在拉斯维加斯热闹的华部 Chinatown 有一座已屹立超过30年的少林罗汉院。Lohan School of Shaolin 正透过授传统武术与醒狮艺术，积极维护博大精深的华人文化遗产。院方教师兰斯·巴希尔 Lance Brazil 向媒体介绍，少林功夫的核心在于身心强度的修炼。罗汉院不仅教授可追溯至1500年代的传统技艺，更以其精湛的醒狮团闻名于南内华达州。巴希尔表示，在华人传统中，一个武馆若能出动多头武师，象指助兴旺与福报。在刚刚过去的农历新年庆典中，罗汉院在短短2周内即受邀参与了超过50场大型活动，从威尼斯人等知名赌场到大型商场，处处可见他们的身影。除了文化传承，武术培训也对青少年产生深远影响。家长维奇·维拉隆 Vicky Villaron 分享，他的3个孩子都在此习武，这不仅改善了孩子们的怯场问题，更让他们建立了自信，并与母系祖先的文化产生深刻连结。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常有保险，最专业的团队，最贴心的服务。电话7022123888。丁大卫植牙中心，精准植牙，稳固一生。电话7024794908。众议员罗伊提出 Mamdani 法案，
拟授权驱逐及拒签信仰特定意识形态者。记者陈峰报道，共和党籍德州众议员切普罗伊 Chip Roy 本周一正式推出一项引起争议的移民法案，名为 Mamdani 法案。该法案提议修改现行联邦移民法，授权政府可对支持社会主义、共产主义、马克思主义或伊斯兰基本教义的移民进行驱逐、剥夺国籍或拒绝入境。法案名称的缩写 Measures Against Marxism, Its Dangerous Adherents and Noxious Islamists Act 被认为是针对现任纽约市市长具被民主社会主义背景的佐兰·马姆达尼 Zoran Mamdani。根据法案内容，任何拥护上述意识形态的行为，包含撰写、散布或持有相关电子语印刷品，都可能面临法律制裁。罗伊在新闻发布会上质疑，美国为什么要继续进口讨厌我们的人？他批评现行移民制度让对美国价值关怀有敌意的意识形态大举渗入，并称此法案是打击欧洲式红绿同盟进犯美国的重要工具。法案对伊斯兰基本教义党派列出了具体名单，包含穆斯林兄弟会、哈马斯及伊斯兰国等组织，但也针对14岁以下的未成年时期言论提出豁免条款。各位观众，今天的新闻里，你最关注哪一条呢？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如果你认同某条新闻的观点，就在留言中打+1，也请留下你的想法与建议，多多互动。另外，我们也非常欢迎社区朋友把你们的活动资讯寄给我们，我们会整理成短视频，做成社区专题报道，